我在英超踢了11年，进过最绚丽的球，也碎过最硬气的膝盖。退役后，我回到这座古镇，想用笔写完球场上没做完的梦。啊！小心！如果能再来一次，我不要一个人闪耀，我要带故乡的兄弟站上世界之巅。我坚信中国足球在10年内将翻天覆地。我这是穿越了。小凡，挑选拔南京站最后一天，你不是说去报名吗？人呢？小凡，你信不信我能带你夺冠？山河，你是不是昨晚喝多了？你在哪个朝代没回来？你等着看。都排好队，不要挤，把表填好。山河，我让我学弟给你弄了一个外卖平台的名额，身份没问题，但我还是没搞懂，你为什么要用骑手身份报名？方便找人。找谁？你之后就知道了。你走吧。喂，那么远干什么？跑回来不费体力吗？那种红线，落叶球超过30米，绕过人墙死角，英超现代球员能踢出来的不超过5个。你到底是什么人？高指导，我要从江苏13个城市找13个人，我要组一支江超战队，打到全国，打到世界。你信吗？如果你能找到第2个，我就当这个主教练；如果你能找满13个，我这条老命给你豁到死。小凡，你之前说你有个同学是中场天才。山河，你大老远把我拽到无锡，就因为你说有个人，这是什么信息源啊？你在梦里见过人家？这你就别管了。铁柱，老板说今天这批钢管卸完就能歇了，晚上去不去喝酒？你说的人不会是那位吧？撤铁柱，28岁，工龄10年。他的工友说他曾经是体校足球特长生，后来家里出事辍学了。他爸也是干这个的，摔断了腰。你是怎么知道他的？我操，铁柱，这脚力30米，去踢球啊！在工地上搬钢管有什么出息？这么好的天赋，在工地搬钢管也太浪费了。你认得我？你故意踢给我的那种爆发力，不是练出来的，是天生扛着东西扛出来的。你扛了10年钢管，每一次起身都像在做负重深蹲。你的腰，你的腿，你的核心力量是用钢筋和水泥压出来的。我是陈山河，我要从江苏13个城市找13个最强的草根球员，组成一支江超战队，打到全国，打到世界杯。你知不知道我爸以前也是踢球的？他踢过乙级联赛，回到工地继续搬钢管。他跟我说，足球害了他一生，让我别碰这玩意儿。你要是真组队伍，我怕耽误你。北山有个愚公，90岁了，想搬掉家门口的王屋，太行2座大山。邻居笑他，说你一个老头子怎么可能搬得动山？愚公说，叩石肯让，臂力平险，你只需要站在我的身后，替我和另外11个人挡住所有人，其余的交给我。爸，儿子去踢球了。
山河，你是不是穿越来的？我爸说，南京的城墙是明朝建的，600年了，地基还是稳的。他说，球场上最后一关就是门将前面的那堵墙，做后卫的就是墙。你跟我想的是同一件事。我们有13个人，门将、后卫、中场、前锋，缺一不可。铁柱，你将来会是这堵墙最牢的那一堵。小凡，有没有听说过一个门将在常州恐龙园修过山车的？下班了，下来吃饭。这种反应不是练出来的，是天天和死亡擦肩而过。门线反应没有比这更好的训练场。我们是从南京过来的，要组一个姜超草根战队，缺一个门将。我听说你的手眼协同能力，在整个常州的野球圈没人不知道。我很久不踢球了，我听说了。王八蛋，为什么不放球？欠我的钱，拿你的手来还！我爸觉得足球亏欠了他，后来他觉得我也亏欠了他。我最后一次站在球门前是2022年，我扑了一个点球，赢了。然后我爸在电话里骂我是赔钱货。跟我去一个地方。你不是在恐龙园修过山车吗？来看你。我听说您当年踢守门员，后来碰了赌球，在牢里待了7年。您儿子从小跟在您身后练扑球，4、5岁就敢扑成年人的射门。我站在这里，没有资格替您儿子原谅你。周帆，足球没对不起你，是我对不起足球。你早知道我会答应。我不知道，但我知道当年你在宿舍墙上贴着谁的海报？范德萨。你室友在论坛上写过，你说你想当中国的范德萨。现在不想了，那现在想什么？想试试看，能不能重新开始。小凡，查一下镇江枪速场有没有一个搬运工，100米冲刺特别快。山河，你老实交代，你是不是有个情报网？我只是读过一本《江南英豪传》。什么？没什么。大力哥，厂长让你去办公室。大力，你也知道，厂里上个月开始用自动搬运车了，人工岗位要缩减。你这几年表现很好，但是那个搬运工在那儿，有旧伤，每次加速摆臂的时候，右腕会不自觉内收。你这双眼睛真是看球赛看的。10秒7，什么？业余顶级的100米冲刺接近11秒5，他这才第1趟，还没热开。我是陈山河，是姜超南京队的队长。我缺一个右后卫。我30了，还有旧伤。我26，比你小4岁，但我的膝盖伤过一次，比你严重的多。可我现在还在踢，你这个速度，在天赋上已经是万里挑一了。旧伤可以养，体能可以练，但天赋这东西，过了30就会消失，你不抓住它不会等你。我以前踢过球，场队。20岁的时候去职业队试训过，第2轮被刷下来了。刷我的教练说我缺点是启动太猛，后拒无力。后来我把这话记了10年。
每次扛醋坛子，我都跟自己说，孙大力，你就是个搬运工，别想那些有的没的。我在这个河滩上跑10年了，我为什么跑？我就是怕有一天，如果机会来了，我跑不动。陈山河，你说要组草根球队，我就问一句，你真的要冲世界杯？10年，给我10年，我带你站上去。好，我跟你走。兄弟，从今天起，咱俩一个防线。我要变得更强。山河，你今天让我查的那个人找到了。你到底是怎么知道他的？我不仅知道他踢球，还知道他每天凌晨4点进货的时候，对着码头柱子练任意球。3年，柱子被他踢凹了一块。你是不是去过未来？我没去过未来，我只是死过一次了。找你，买海鲜，这个点儿自己挑还是我给你挑？听说你每天凌晨4点进货之前，在码头柱子那儿练任意球。你怎么知道？踢给我看。打易拉罐是吧？打哪个？右边那个。怎么样？你为什么戒不了球？你看那边的船，我爸的，他当了一辈子渔民，后来他死了。死之前跟我说：“浪三，你成天在码头上踢野球有个屁用？野路子就是野路子，永远进不了正门。”你觉得我爸说的对吗？庄子里讲过一件事儿，宋国有个人做了一种防贡手的药，世世代代漂洗丝血为业，一年到头在冰水里泡着，就靠那罐药膏。有人用100斤买了药方，献给吴王。吴王冬天在水上作战，大败越人，得赏封地。要是同一种，有人用一辈子平息思虑，有人靠它裂土封侯。野路子没错，错的是劝你别走的人。行，我跟你们走，但你得答应我一件事：到了场上，你信我，我无浪进球不靠规矩，但我靠良心。我算过了，现在我们有前锋、中后卫、门将、右边卫、左边锋，再加上我这个中场大脑，完美。我们是一支被打穿半条防线的2流残阵。说人话，还缺至少8个位置。先不急，我下周去扬州。又扬州，山河，你是不是还在找那个温柔一刀？我真想不通，什么人能把铲断说的跟做手术一样？你很快就知道了。队长，我问你个事儿，你到底怎么找到我们的？我们也不是明星，上不了体育新闻。我看过你们所有人踢球，什么时候？另一辈子。明天去苏州见你。你那个发小呢？山河，他在这儿。小凡说你要来找我。我踢中场不出名，我知道。从你第一次跟我说你要组队那天，我把去年江超所有队伍全部分析了，结论是你们的个人能力不差，但战术体系是0，没有拿球分球的枢纽，没有从防守到进攻的转换器，没有大脑。说白了，你们打的不是足球，是田径。这是你上赛季的进攻路线图，你在对方禁区弧顶的3个位置最大，但是你对战无锡那场被夹击了6次，成功摆脱只有1次。你的盘带习惯是左切优先，但你的左脚跟腱有旧伤，切多了会吃力。你叫吴浪，左边前锋，擅长圆月弯手任意球。你在对阵南通理工学院友谊赛里进的3个任意球全部是外弧线，没有1次内弧。因为你右脚脚弓的柔韧度不够，
内弧线压不住，这个弱点对方教练迟早会发现。如果我们多了你这一个点，中后场衔接2过1配合，快速纵向传递，能不能打过胡超、武汉9头鸟？理论上能，但前提是你们的体能得撑到我的战术节奏。好，就这么定了。2个数据分析员，一个叫大脑，一个叫数据大脑。我靠，中场我们是不是卷得有点太狠了？你争不过人家，人家不会上场就跟队长说你左脚跟腱有旧伤。打扰了，我以为这个时间没人。这里你常来，留园我常来，但今天是为了找一段弦。弦，琵琶弦，文木西厢这个轩藏着一个音。明朝的老先生在这里弹过一曲《金风玉露》，谱子里最末一个音是雨，可是我每次弹到这段，总觉得不是雨，是变雨，差半个音。所以你就一直弹，想把那半个音给找回来。是的，你是外地人吧？来苏州出差？算是。我组了一支足球队来苏州找中场。找到了吗？找到了。那我要恭喜你了。那个消失的半个音，如果你找到了，会不会告诉我？如果我有幸找到的话。小凡，帮我查一下东关街修脚店有没有一个姓钱的。下一站扬州。山河，你到底是不是有个情报网？小道，你这手艺比你爸当年还稳。稳是因为刀不快了，不敢快。干嘛？你是那个最近在苏州找人踢球的？你怎么知道？东关街什么都藏不住，这条街上200多家老店，谁家几斤几两都一清二楚。我不踢球，我祖宗4代都是修脚的。试试看。是什么？你来断我球试试。不错，庖丁解牛，以无后入有间，挥挥乎其余游刃必有余地。一把刀用了19年，刀刃像新磨的一样，因为它从来不砍骨头，只从肌理之间穿过去。你的铲断和庖丁的刀法一模一样。你叫什么名字？陈山河。你为什么觉得我是干这个的料？因为你们家修了4代脚，讲究3个字：稳、准、狠。稳是心态，准是眼力，狠是胆魄。这3种东西加起来就是后腰，是我缺的那个后腰。你组这个队打多久？10年。能踢到什么地步？世界杯。这手艺是咱家的根。你太爷爷修脚，你爷爷修脚，我修脚，你也得修。我舍不这把刀，也舍不得那个球。钱家4代出了一个不孝子孙，想踢球。队长，后腰钱小刀，以后谁敢过中场，我让他站着进来，躺着出去。说说吧，今天的新人，你就是那个对着柱子踢3年的吴浪。是啊，怎么了？你的任意球动作有缺陷，起脚前支撑脚脚踝外旋角度太小，所以你只能踢外弧线。我决定，从今天起，每来一个新人，都要把吴浪的弱点说一遍，让他知道什么叫天外有天。去你的！
小凡，苏州评弹你了解吗？什么？没什么，晚安。张阿姨，您这个血压降下来了，药继续吃，但盐一定要少放，不是少放，是不放。放一丁点儿也不行。不行，一丁点儿也是盐。郑医师，你也会打乒乓球吗？郑医师，你踢球好厉害！不是球厉害，是那条线我练过很多次。你在那个乒乓球台上练的不是乒乓球，是传球轨迹，这是你爸教的吧？你怎么知道的？郑海峰，当年泰州业余联赛的最佳中场，他的长传在业余圈里被称作手术刀，可惜他走得早。他是我爸，心性病没救回来。他最后跟我说：“儿子，别学我，别踢球，去学医。球只能赢一场比赛，药能救一辈子。”你从哪儿？是你爸当年的主教练李指导托我带给你的。李指导说，你爸不是怕你踢球，他是怕你遗传了他的心脏，还没等到能上场就倒下。但你爸给你取名乾坤，乾坤是天地，是容纳天下的气量。他希望你当医生，不是放弃足球，是让你用另一种方式把球场装进心里。下班以后能来训练吗？卫生院6点半关门。能。我平时不喝酒，医生最好别喝，但今晚我想敬我爸一杯。爸，你儿子还是没听你的话，但我答应你，药我继续开，球我也要踢，药救人的命，球救人的魂。备急千分药方里有一句话：夫医者，非仁爱不可脱也。你有仁爱，你的长传就是你的处方。队长，你这个人说话不像踢球的。他是写书的，写古代文学的。这孩子不容易，从小没爹没妈，是鹤场老巡护员捡回来的。别看他年轻，在这一片守了5年了，每天天不亮就起床巡护，一天走20-30里地。他不怎么跟人说话，跟他最亲的就是那群鹤。这是保护区以前拍的纪录片，有一段拍到了韩露。他在哪儿跑得最快？湿地西边的芦苇荡，那里的路最窄最软，除了他没人敢跑，我们叫他鹤的魂儿。你不用说了，我知道你要什么。你的队友来找过我，我在录像里看过你踢球。你是英超的那个风之子，我在网上看过你的集锦。我一直觉得你跟鹤一样，鹤在飞的时候从来不看地面，你也一样。我不想跟人说话，不想跟人靠太近。我从小就知道人总会离开的，但鹤不会。鹤每年冬天往南飞，春天一定回来。我已经看了5年了，没有一只失约。鹤不失约，人也未必。你为什么非要找我？你跑起来像丹顶鹤起飞，我没有见过第二个这样的。那只鹤叫孤羽，它小时候翅膀受过伤，
跟不上迁徙的队伍。每年冬天别的鹤都走了，他就在这里等着。有人觉得他可怜，其实他不可怜，他只是不用跟了，他有自己的师弟。现在凑了几个？9个，还差4个。淮安、宿迁、连云港、徐州。明天去哪儿？淮安，我请你们吃龙虾。大龙，今天龙虾新鲜呗？张奶奶，凌晨3点我自己去洪泽湖边拉的，还活蹦乱跳呢。壳轻腮白肉紧，好虾。大龙哥，今晚聚餐10个人，老规矩。行，13香蒜泥清水各1份，再来2份干宝。13年，我退了13年，练了13年。吃，我带你们冲全国。大龙哥，我听人说你年轻时候投球能当点球使。你听谁说的？一个在乙级联赛当过替补的老球迷。他还跟你说了什么？他说你03年保级战从1.92米的外援头上把球砸进去，那外援站原地愣了整整3秒。他说他当了15年替补，上场的比赛不到10场，但他觉得你那次投球够他吹一辈子。你再晚来2年，我的膝盖就跳不动了。那你晚这2年等等我们，下一站我们去宿迁，找一位楚霸王。力拔山兮气盖世，谁敢当我？天下在我脚下，我命由我。刚才那句力拔山兮，念得比平时好。你最后那句鱼兮鱼兮奈若何，念完之后眼睛里有泪光，是真的泪，不是演的。你念那句的时候在想什么？想我爸。你爸是做什么的？瓦工，他在工地上干了30年，去年脑溢血倒在了工地上。他现在半身不遂，话都说不清楚，但每次我去看他，他都会含含糊糊地说一个字去，让我去踢球。你知道我爸为什么给我取名叫向北吗？他说宿迁姓向的祖上就是项羽，他要我像祖宗一样顶天立地。爸，我回来了。演完了。演完了，今天人挺多的。好。爸，我跟你说个事儿，有人来找我说要组个球队踢江超。你还能踢？我不知道，但我想去试试。爸，你说的是去？俺老孙保你考试100分。大圣，晚上还有2场，别走远了。知道了。我不是在找球员，我是在找兄弟。我知道你，
你知道筋斗云是什么吗？是自由。那我就是自由。他叫刘铁山，31岁，退伍5年。队长，徐州，刘铁山，你说往哪儿打，我就往哪儿打。人到齐了，13个人，我给你们排个位置：苏州林小凡中卫，无锡赵铁柱后卫，常州周凡门将，镇江孙大力右后卫，南通吴浪左边锋，扬州钱小刀后腰，泰州郑乾坤前腰，盐城韩路右边，淮安朱大龙中锋，宿迁向北左边后卫，连云港孙大胜右中场，徐州刘铁山主教练高远52岁战术大师。好，13太保齐了。比赛的前30分钟可以用稀碎来形容。半场落后，丢人是吗？觉得丢人就看一看你身边的队友，丢人吗？今天站在这儿的人，谁不是丢下了自己能丢的一切，就为了站在这块草皮上？有人和我说过一句话：古琴有13徽，每一徽都是一个泛音点，少一个徽位，琴不成声。我们就是这13徽。你们以为我在找球员，我找的是哪怕13年不皮球，也愿意在上面跑30分钟的人。下半场怎么打？该怎么打？用你们的命去打！退防的时候，肩膀要侧，少给对手你的胸膛，那是靶子，不是盾牌。记住，场上不讲理，只讲命。记住了。山河，你招这13个人的时候，心里真的没怕过？怕什么？怕我们这些人撑不到最后，怕我们的身体、年纪、过去撑不住你的承诺。不是身体，是用不认命的骨头锻造过的。你是大脑，我做你的拳头。记住，拳不是用来摆看的，是用来砸开你死路的。徐州、刘铁山，铁血军魂。他说的不是我愿意加入，他说的是我跟你走。这2种话差了一整个宇宙。你们队里有个退伍军人，你怎么知道？他站起来纠正站位的时候，拳头握得很紧，那不是球员的握法，那是军人的。云锦，你看比赛的时候到底在看什么？在看你们每个人。足球是一场战争，战争的第1条法则，先流血的赢不了，撑到最后的才会赢。上半场我们丢了3个，这45分钟1个都不许再丢。是。看这次进攻，从容组织推进，一脚精彩的撞墙2过1配合，瞬间撕开了对手的防线，行云流水，干净利落。弧线划过夜空，像向起飞的流星，撕开整个禁区。球进了，扳回一城。吴浪边路不停球，直接传中，朱大龙旱地拔葱。头球破门，漂亮！禁区内有碰撞犯规，裁判鸣哨。时间所剩无几，伤停补时最后阶段，南京队前场凶狠抢断。3
3-3绝平，南京队抢回1分，他们创造了奇迹。赵体路肋骨骨裂，需停赛2周。古琴有13徽，折一弦，仍有12声。你怎么知道的？比赛的直播我看了，每一次他都在。对手右中卫转身速度慢，左后腰回追意识弱，肋部就是他们的死穴。你这个图能把对手防线的每一道裂缝都标出来。我们回到比赛当中，场上两队对抗强度拉满，中场拼抢异常激烈，高压逼抢之下，双方失误频频，攻防节奏跌宕起伏，僵局依旧未能打破。目前比分依旧是0-0。南京队杀进禁区，攻门，球进了，比分改写为2-0。比赛已然步入尾声，南京队拿下点球机会，队长陈山河一蹴而就，稳稳将球罚进，漂亮的进球。江苏13太保不欺负自己人，但到了客场，一个都别想跑。山河，你让我跑，我就跑。你让我冲，我就冲。你说的那句“带8000子弟兵回江东”，我记住了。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！您现在看到的是南京队和无锡队的比赛现场。随着裁判一声哨响，比赛开始。伤停补时的最后1分钟，裁判给了南京队一个角球，他们能否把握住这一次机会呢？球进了，南京队12号头球破门，在比赛的最后时间帮助南京队1-0大败无锡队，晋级决赛。作为无锡队的队长，您如何评价您的对手南京队？南京队已经不是3个月前那支草台班子了，他们的成长速度超出了我所有做过的推演。你是不是觉得我该庆祝？我爸到现在也不肯来看球。我踢了这么多场，他一次都没来过。但我知道他把所有直播都录下来了。上次回家，我在他枕头底下翻到一块移动硬盘，里面全是我的比赛，一场不落。我想让我爸来看我球赛，以后不管走到哪儿，我都会拼尽全力替你们守球的。无锡，赵铁柱、铁壁玉仍用肩膀扛起防线。他说：“你们就是我的家人。”常规时间，两队战成1-1平，马上进入紧张刺激的点球大战。今晚的江超冠军究竟花落谁家？让我们拭目以待。你听说了吗？南京队那门将，他爸好像是个赌徒。我也听说了，好像还欠了一屁股债。真的假的？13年前的事已经过去了。手套在，阵地在，穿上。外面再多唾沫，这道门是你的，谁也别想进。这是苏云锦给的。山河无恙。点球大战正式开始，让我们看看双方的第一球。
门将周帆，漂亮的扑救，周帆反应迅速，挡住了对方势在必得的进球。下面上场的是南京队吴浪，球进了，南京队绝杀对手，他们获得了本届江超联赛的冠军。这支由江苏13个地级市组成的草根球队，一群普通的足球爱好者站上了最高领奖台。这一路的奔波、汗水与坚持，在这一刻全部化作荣耀。我们的下一个目标，全国。浙江冠军杭州队，1/3的球员有职业梯队背景，外卖小哥、保安、修脚师傅。我尊重草根精神，但足球不是靠精神就能赢的。方指导的意思我明白了，球场上见。4-0，客场的积分牌残忍且清晰，没有意外，没有运气，是实力和体系上的双重碾压。输4球比输1球好，输4球说明我们还有太多东西要学，太多地要翻。这一个比分是给我们所有人的一张考卷，翻盘有多难，就意味着我们要学多少。杭州队今天不是赢在天赋，是赢在体系。体系可以学，天赋没有学。你们能接受输给天赋，但不能接受输给体系，因为体系我们可以学。他们的6个战术套路，7个致命弱点，我在看台上看了90分钟。他们很强，但不是无敌。回去以后取消休假，封闭备战，7天够不够？够。0-4，很难看。我不懂足球，但我懂《左传》里一句话：一鼓作气，再而衰，三而竭。他们赢了第1阵，但他们不知道你的气有多长。下周回到我们的主场，你来吗？来。他们4-2-3-1变4-1-4-1，看起来眼花缭乱，其实万变不离其宗。双后腰接应出球，2个边前卫横向拉扯防线。他们的核心是6号位后腰，只要掐死他，他们的体系就缺了心脏。6号的传球偏好是右脚内侧推角度，75到85分钟体能衰减后成功率锐减。抢他的时候不要扑脚，封他右半身位，他自动会失误。所以我们的目标净胜4球以上，不是扳平，是翻盘。在此之前，没有人可以停下来，把职业球队从神坛上拽下来。记住这个念头，练到它长进你们的肌肉里。漂亮的直塞，给他恰到好处，单刀了，面对门将，哎，漂亮！这场比赛一开始，南京队就发起了凌厉的进攻。南京队的7号球员带球突入禁区，南京队还在扩大领优势啊！
漂亮的倒挂金钩，球进了，4比0。不可思议啊！南京队在主场用一场大胜成功复仇了杭州队。我掷那个边线球时，腿在抖。你抖什么？我70多分钟就抽筋了，没敢说。你们知道最离谱的是什么吗？我在边路追反击的时候，脑子里想的是我妈包的饺子。好了，该去谢场了。好的，现在是武汉队的23号开出了角球，33号的头球，球进了，真是一次完美的配合，比分来到了1比0。双方来回拼抢，攻防拉扯，轮番发起冲击，几番攻门都差之毫厘，始终没能打破僵局。灵巧的传单过人，漂亮！机会，起脚攻门，皮球应声入网，漂亮！比分扳成1比1平。医生的处方我吃过，但你的球我服。回首向来萧瑟处，归去，也无风雨也无晴。今天有个球我传不出去的时候，脑子里忽然出现了你。你织云锦的时候，线断了怎么办？云锦的线可以接，断了100次，接100次，最后那匹锦还是一匹锦。陈山河接到了球，对方竟使用了铁桶战术，看来是对陈山河做了针对。中场哨响，0比1，南京队输给了广州队。他们封的不是你的左脚，是你的视野。他们知道你左脚落叶球可以越过人墙，所以他们不给你看球门的机会。地面不行就打高度。他们防你的左脚，那你的左就用来转移。我们的武器不止你一个，2个武器不止高点，一个在前点，一个在后点，边路传中，放开了砸。队长，下一场你打佯攻，他们以为我们会从你脚下推进，我们就偏偏从你的头顶飞过去。好。广州0比1，铁笼困局。真正的王者，不是永远不败，是败了以后还能找到一条回家的路。
兄弟们，我刚才把广州队本赛季所有失球数据跑了一遍，他们的防空成功率比地面防守低了将近20个百分点，数据不会撒谎。精确。头球我来，老子卖了20年小龙虾，胳膊上的力不是白练的。砸。前世的自己在病床上写下的，如今这行字被13个人的汗水浸透，不再只是一句诗。你的脚可以是扳机，也可以是引信。数据说，只要你能牵制2个防守员，我们的高空球就有70%寄望。今天我不给你地面球了，所有球全部从外侧绕开你。好。陈山河带球杀入禁区，果断横传转移。朱大龙甩头攻门，皮球直奔死角，破门得分，漂亮！比分改写为1-0。陈山河连续盘带连过数人，精准分球给到赵杰肉，漂亮滑铲推射，皮球滚入网窝，精彩进球诞生了！球进了，球进了！跟湿地不一样，但滑起来感觉差不多。场地湿滑，看来今天的大雪确实是给两队带来了不小的麻烦。哎呀，皮球咋立住？太可惜了。上半场比赛结束，两队都未成功攻破对方的球门。你盘带过人靠的不是地面摩擦力，是节奏变化。雪地会打滑，但你的对手也会打滑，谁的节奏更快，谁就能在滑倒之前过去。你比他们快。让大圣去吸引对抗，韩露来收割。你是主教练还是我是主教练？你是。哼，那就闭嘴看我调度。大圣收回来，韩露上去。禁区内一片混乱，全等在弧顶。陈山河带球，哇哦，盘带过人，他晃过了2名后卫，射门，球进了，赢了，赢了。我看直播了，你华哥的那个动作膝盖还好吗？还好，血软。我给你寄了一双云锦护膝，是按你在利物浦那次受伤的位置设计的穴位，下一场之前应该能到。云锦，你每次看直播是不是都在盯着我看？不告诉你。全国直播此刻，所有人的目光都聚焦在这里。南京奥体中心座无虚席，北京队卫冕冠军，3连冠霸主。听说你是写不睡拳的，踢得再好，也写不进历史。
北京队反击，速度太快了。我没什么可说的，战术你们都懂，但今天你们要赢的不是一支球队，是一种看法。加油！反击，陈山河拿球了。怎么了？你爸心梗，医院下了病危通知。帮我回电话，说我在踢决赛，踢完我就回去。停补时，南京队获得前场任意球。全场观众屏住心息，陷入死寂。山河，踢球别学霸，你要踢出名堂，让世界看看中国人的脚。来家！爸，你爸他刚出手术室，脱离危险了。山河，你赢了，好，好。你什么时候知道？决赛前夜，我不会踢足球，也不会教战术，只能知这个东西。云锦，你知道吗？今天我差点见不到我爸了。我知道，所以我才来。在场上那最后10分钟，我感觉膝盖不是自己的，是有人把它撑起来的。是你织的那双护膝吗？桂花糖粥，趁热喝。你的膝盖有旧伤，你怎么知道？这里面有生筋草、透骨草、艾绒、红花，都是我爷爷当年留下的方子，专门给练功跌打的人用的。穴位对准了膝眼和鹤顶，绑紧了不松，松了不散。我们好像才见过2次。你写的球场上的史事我读过了，你在第7页说：昔者，深知枢鸟，不可轻废，不能轻废。你上次说林小凡请你当花文化顾问，那你愿意吗？我的条件很简单，我不懂战术，只负责节奏、康复和队里的文化工作。我不接受酬劳，所有云锦战旗、球队装光、创作均为我个人意愿。你的膝盖旧伤，我来负责。你还有第4个条件吗？有，以后你写的每一场球都给我看。我不是要改你的文章，我是想读懂你眼里的足球。苏云锦，欢迎加入。
12斤，都别客气。一起走，那些日子不再有。我说一件事，我们拿到全国冠军了，但全国不是终点，我们要去打国际邀请赛，欧洲5大联赛梯队，世界杯。我爷爷说，云锦的经纬就是天地的规矩，经线要直，一寸不能歪，这是纪律；纬线要活，一分不能死，这是灵感。足球是不是也一样？你在屏幕上看的那些比赛，你看的不是射门，是人。我看的是你们。这面锦旗你要织多久？已经织了116天，我要在你们出征前把它织完。这面旗不是给别人看的，是给你们带走的，一针一线都从苏州扎到世界。你的右膝不是一次伤，是反复了太多次。昨晚你下楼时左脚先落地，正常人会下时平均发力，你不自觉地把重心压在了左边，这是身体替你做的补偿。你隔着屏幕怎么能看出来？我不用看出来，我听的。林小凡和吴浪在群里说话，提起你的伤病，总会用很多感叹号。关心你的人太多了。你的膝盖受不了长途飞行，出国之前，我要给你做一次完整的穴位理疗，不是商量，是以球队文化顾问的名义下的医嘱。你怎么知道我一定会答应？因为你知道，我没有说错。今天先到这里。出征之前，织完。这是我写给明天飞的你们的，他不叫你冲，不叫你杀，他叫你别忘了，江南的风在身后，江南的弦在等你们回来。兄弟们，把这首歌当对歌吧，以后每次出国都听一遍再出门。全国称霸，告别金陵，下一章，世界。